2.7公吨的三人座小货车车体扭曲变形，几乎成一团废铁，只剩车身框架。台铁人员在铁道上奔走处理善后。车损严重的小货车停在铁道旁，而紧急跳车的驾驶在旁做笔录，回想事发当时余悸犹存。大人没有放下来，还没放啦，也没有亮啦。也无冲过就好啊。啊，我唔知啦，我哪知会当冲啦？我哪知会当冲到？没想到小货车开到铁道上时，栅栏却突然放下来。我那个车头快冲到栏杆了啦，那个栅栏，我都唔知道，这样弄啊，我搁起来搁按，啊搁放落来，再搁去试迄个紧急按钮，啊看到火车先。头底迄红绿灯遐，我就坐啊抓，伊就嘛拢无动啊。56岁车主是附近居民，他声称按了紧急按钮，但为时已晚，车子。台铁发出公告，龙岗至白沙屯车站班次因此受到延误，还出示监视器打脸驾驶，东侧遮断杆已经开始下降，小货车违规闯入，被西侧遮断杆挡下，才会酿成遭列车撞击的意外。三立新闻蔡文渊、张乃志、苗栗报道。